哎，祝两位新婚愉快，永浴爱河。好，谢谢。我要祝福他们，让我赶快升格做婆婆。然后我很高兴他们，能够在所有的亲友的祝福下，然后完成他们最高兴的一天。我也非常高兴，谢谢。是新娘的妈妈，我今天很祝福他们两个完成他们终身大事，而我也希望我能早点升格做婆婆，谢谢。我是新娘的姑姑，新郎的姑姑，今天是他们大喜之日，我非常的高兴，我祝福他们百年好合，也希望马上升格，谢谢。我是 Rachel 的弟弟，那其实我很开心，就是姐姐终于结婚了这样子，那就祝她永远幸福快乐啦。祝姐姐姐夫就是赶快生个 baby 哦，谢谢。Rachel Bruce 要幸福哦。祝我表弟结婚快乐，百年好合，然后早生贵子，非常祝福他们。哦，这一次整个婚宴的安排啊，都是那个甜甜呐、跟志伟他们两个年轻人自己安排啊。刚开始我还会有一点怀疑他们两个年轻人可以吗？后来我发现说，哦，他们整个全程所有的细节，他们都自己两个年轻人都处理得很好，我就觉得很惊讶，因为我自己年轻结婚的时候都是长辈在打理的，那看到他们自己完全处理自己的婚事，我觉得很替他们高兴，觉得很安慰，因为觉得他们这两个年轻人好成熟，都长大好成熟，很懂事这样子，我觉得很欣慰，很安慰，也很替他也很替他们的父母高兴。对，祝福他们永远幸福快乐，然后百年好合，赶快生个小 baby， 让我看看，这是我最期待的事情。那好 ，Rachel and Bruce， 祝你们百年好合。那谢谢。你要说你是谁？他们知道我是谁啊？不知道就完蛋，我就杀到北卡去找你，我会搬到你家隔壁。OK， 祝福你们幸福快乐。谢谢。志伟就是长期都在美国，所以我们表兄弟也很少见面。然后这一次他回台湾结婚，就是诚心祝福他们，百年好合。志伟堂哥，祝你们，恭喜你们，祝你们百年好合，长长久久，恭喜恭喜。好，祝福各两位早生贵子，然后感情长长久久，然后。张志伟要对甜甜要百般的体贴温柔，好，谢谢。甜，祝你们永浴爱河，然后早生贵子，希望你们可以每天都过得很开心。祝微微和甜甜新婚愉快，百年好合，永浴爱河，长长久久。好，今天是微微跟甜甜大喜，我姑爹跟我孙女来。祝福他们两个白头偕老，永爱一生。好，谢谢。我是小姨妈，祝福志伟和可爱的甜甜白头偕老，永远相爱。谢谢。志伟、甜甜，我是大姨爹，祝你们永结同心，早生贵子。志伟、甜甜，我是表姐思贤，祝你们幸福美满，甜甜蜜蜜，要幸福哦，耶！祝甜甜阿姨早生贵子，赶快生一个超可爱的宝宝。甜甜，祝你们早生贵子，永浴爱河。甜甜，新婚愉快，在这边为你献上一首歌 ，Forever Love。Forever love， 我只想用我这一辈子去爱你。谢谢。好，下一个转给萧玉峰先生。甜甜，这是你的结婚的日子，希望你能够永浴爱河，早生贵子。谢谢。然后希望他们开心，快点生孩子给我们玩。祝你们新婚愉快，然后每天都开开心心、甜甜蜜蜜的，然后要跟我一起生一个小 baby， 我们的小 baby 一起玩。恭喜 Bruce 跟甜甜，祝你们八桃都露，
国语不是很好，你知道了。那个于田志伟，今天是你们大喜日子，恭喜你们两个，祝你们幸福美满。哎，祝福你们结婚了，明年就看你们的 baby 了。大家好，我就要给你介绍一个非常重要的人物，陈燕玲小姐。大家好，我是他们的国中同学兼媒人之一，好不好？祝福他们早生贵子，然后有机会再去美国住他们家，好吧？谢谢。雨田，志伟，爸爸呢？我想送你们几句话。通常呢，婚礼的时候，一般人都说百年好合啦，早生贵子。那么爸爸想送你的话，我想比较特别。人的一生呢，未必要飞黄腾达，或者这个富贵，这个非常有钱。我想送你们一句话，就是说我非常希望你们的一生一世啊，都有平安快乐跟随着你们。我很希望在50年后，也许60年后，你们两个人还能够手牵着手在公园散步。那么我想这一幅是一个非常美的一个画面，爸爸祝福你们，我想这一生平安快乐是胜过一切的，谢谢。我是张志伟的父亲，我祝福他们两位这个新婚愉快，永结同心，谢谢，早生贵子，谢谢。我是那个新郎的大叔，我祝他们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，好，谢谢。我是张志伟的小叔叔，我祝福这个张志伟跟那个甜甜两位，新婚愉快，早生贵子啊。哦，新郎的，天长地久，圆圆而活，祝他幸福的人生，谢谢。早生贵子。志伟哥哥，甜甜姐姐，祝你们幸福快乐。志伟甜甜啊，祝你们这个携手这个共度一生，然后这个相持相扶啊，早生贵子。这个让大姨爹来说。大姨爹已经说过了，早生龙凤胎。左拥右抱，左生龙凤胎。大姨爹祝福你，谢谢。幸福美满。我们祝那个志伟叔叔跟甜甜阿姨幸福美满。甜甜、志伟、誕生日じゃないわ。新婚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。要幸福哦。啊，ご結婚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いつまでもお幸せに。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。能够幸福美满，那我在这边真的很衷心的祝福你们。美满幸福，然后要白头偕老，然后我结婚要回来哦。甜甜，我今天代替阿雄来，今天很开心，过了十几年了，又看到你，真的是很开心。祝你在远方的国家一样幸福快乐，谢谢，一定也是要来哦，好不好？因为阿雄的结婚已经过了，我的结婚换你来，好不好？谢谢。Bruce Rachel， 那像你爸爸说的很好，幸福快乐。有事情再找我啦，不过我知道你永远会很开心，那希望你所有的愿望都会达成，幸福快乐，拜拜。甜甜要幸福哦，要加油哦，加油，比我早生一个。甜甜，恭喜你，哎，恭喜，我结婚要回来，快了快了哦。Hello Rachel， 祝你永远都幸福。Bruce 要好好对 Rachel 哦，拜拜。Hello， 祝福新郎新娘永浴爱河，白头偕老，谢谢。祝你们早生贵子，有张先生白白胖胖的 baby， 谢谢。祝你们早生贵子，谢谢你的棒棒糖。甜甜一定要幸福哦。我当然要祝福这对新人白头偕老，永浴爱河，明年一定会生一个乖宝宝出来，一定会生，对不对？明年生乖宝宝，我飞到美国去看他们啊，好不好？一定要生了 ，OK 啊，谢谢谢谢，祝福你们永远甜甜蜜蜜，谢谢。祝亲爱的志伟跟甜甜，幸福永远永远，
然后这两个乖小孩一定会过得很幸福快乐，在所有人的祝福底下，祝福你们新婚快乐哦。雨田是我们以前班上的小开心果，老师今天在这里真诚的祝福雨田跟志伟两个人新婚愉快，事事如意，谢谢。老朋友，很开心十几年后又再见到你，今天代表阿雄来，他因为在新竹啊，所以不方便，所以他要我跟你转达说他看到你结婚他很开心，那记得在台湾你还有很多朋友，那也祝你在美国那个地方可以永远幸福快乐的度过每一天，好不好？欢迎有空回来见见这些老朋友，那我如果去美国就换你的招待了，好吧？谢谢，要幸福。Hello， 志伟、甜甜，祝你们新婚愉快，然后早生贵子，那有空都回来台湾，然后找我们玩，恭喜恭喜。亲爱的宝贝，你今天实在太美了，然后很开心你结婚了，希望 Bruce 可以永远的爱你，然后疼你，把你当公主一样，然后虽然我们都在住在很远的地方，但是以后还是可以常常开始常常见面哦，真的很恭喜，抱一个。我要祝福我的儿子张志伟还有甜甜，你叫薛雨薛雨天，你们早生贵子，永浴爱河，我很喜欢我的媳妇，谢谢她活泼可爱又自信独立，谢谢大家。好，两位我们亲一下妈妈的脸颊，谢谢。